大连作为水果之乡，多年来罐头品牌蓬勃发展，出现了一系列实力品牌，林家铺子便是其中之一。数据显示，林家铺子2022年总销售额超过10亿元，位列线上电商罐头行业销量第一。本栏目与市工商联合作推出的奋力冲刺 GDP 过万亿民营企业乘风起专栏，今天走进林家铺子。在大连林家铺子食品股份有限公司电商事业部的运营中心，上午10点，线上不同平台的4个直播间同步直播，不到10分钟，刚上架的柠檬桃罐头就售罄了。新产品柠檬桃和玻璃桃目前是直播间的主推品，销量持续上涨。从20年开始，我们公司就尝试一些更加贴近年轻人的宣传和推广活动。线上销售对于品牌的推广效果，尤其是新品刚上市的时候，反馈比较及时，相较于以往在线下调研省了很多人力、物力和财力。食品加工企业对原材料依赖程度很高，依托大连丰富的水果资源，创始于1996年的林家铺子拥有自有工厂和优质原材料等优势，主打产品黄桃罐头口感优良，很快驰名市场。企业先后被授予中国名牌、中国罐头十强企业。作为劳动密集型产业，人工成本对罐头企业压力巨大，林家铺子通过技术创新打破这一制约瓶颈。企业和科研单位合作，专注研发7年，开发出陶瓷自动聚合设备，并在业内推广，彻底解决人工挖核的难题。自主研发的电脑称量计片灌装设备，1秒灌装1罐。企业的自动化智能化程度不断提高，将业内7名工人1天生产1吨的工作效率提高到3名工人1天生产1吨。我们在这个不断的加大的企业的这个技术的投入的力量，努力的去研发出新的设备，满足效率，满足新的工艺，有23项发明，其中有4项专利发明，所有这些都直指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内生产出最多的罐头。2017年，林家铺子挂牌上市，同年企业进入了电商元年，依托产品优势和全渠道运营能力，不断研发新品，积极适应不断变化的新消费场景。2022年。